效施行在我们身上。圣灵将基督买来的救赎施行在我们身上，是借着他在我们里面散发信息，借此以他有效的恩膏使我们与基督联合。我们请主和弟兄为我们讲解。大家早安。我们在上礼拜跟这礼拜特别谈到，基督常常讲到说，一个人得救的时候到底是怎么样得救的。那我们在上礼拜的时候就特別谈到說，我們能夠領受基督買來的救贖的重點在於說聖靈的一個重生。因為我們在上禮拜有提到說，因為為什麼說一定要談到聖靈重生，是因為在屬靈上的死人是不會對神有反應。那我們今天的時候就特別在這個上禮拜的一個前提下，上禮拜前提談到說，因為死人對神不會有反應。所以需要聖靈的一個重生，所以他在這個前提之下，我們再來看今天的就是一個人在重生之後，到底發生了什麼事情？那就是今天所講到的，就是聖靈怎麼樣將基督買來的救贖是有效的實行在我們身上。那所以我們今天會談到的幾個點是包含了，會談到信心，會談到重生跟有效的。那可能會有人覺得說，幹嘛講這麼多？好像得救還有分這麼多層次的order和次序在。那當然，現在所講的這些是屬於一種所謂的邏輯上的一個次序。那在實際上發生在信徒身上的時候，有時候可能它是全部合在一起，我們也搞不清楚到底它怎麼去運作。可能時間先後可能是非常的靠近，或者我們根本就區分不出來。可是之所以會要這樣區分，是在一個邏輯上、一個合理上，我們去怎麼看到說上帝做的是什麼，以及人的回應到底是在什麼？那這兩個之間的一個關係是什麼？所以這是之所以要談到說，上禮拜談到聖靈重生，那這禮拜會談到說人的信心，那可能跟重生的關係是什麼？那以至於最後。像為什麼我們改革中常會提到說，人的得救好像是一種我們才會有概念不會失落的這個概念，為什麼會有這個概念？是因為我們上禮拜跟這禮拜看到的是有關係的，所以我們就來看一下，到底這個是怎麼樣告訴我們說，上帝的一個有效的呼召是不會失敗的，或者是說他怎麼樣將這個救贖是施行在我們身上。那我第一個是講到前提，就是我們剛剛提到的，就是聖靈的重生作為一個前提。就上禮拜所提到的，是一個人得救的一個最基本的一個條件，就是聖靈有先做一個重生的工作，就是人可以從死人變成活人，開始對神有反應。那我們在上禮拜有提到這個尼哥底母的例子，而重生的第一個結果，我們提到的是信心。當一個人被聖靈重生了以後，他會帶出的第一個反應，當他活了以後，會第一個就是對神可以有信心。以弗所書2章8節講到，你得救是本乎恩，也因着信，這不是出於自己，乃是神所賜的。那我在上禮拜有提到說，特別講到因着信是一個透過信心，不是講到說信心本身有什麼樣的一個功勞，它本身只是作為一個管道而已，這是第一個結果。那第二個結果是講到說，我們基督徒可以與基督聯合的這個意思，就是當一個人對神有信心了之後，我們借着信心可以在基督裡面。那並且，當我們說我們在基督裡面的時候，這個意思就是代表着我們是與基督聯合的。那我這邊給大家兩個經文，第一個是羅馬書5章19節，是講到說，因義人的悖逆，眾人成為罪人，這樣因義人的順從，眾人也成為義人。那這段經文是講到義人，第一個義人是講到亞當，第二個是講到是基督。那
它这一段就有一个重要性是在于说，我们原本是在亚当里面的人，那我们现今是在基督里的，所以它是做一个对比，在亚当里面的跟在基督里面的。所以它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是说，当我们说对基督有信心的时候，事实上我们就是一个从原本在亚当里的状况变成在基督里的一个状况。所以其实信心，它事实上它是让我们从原本在亚当里变成到在基督里。而一个说，当我们说一个人他是在基督里面的时候，圣灵他还是有他的一个工作，就是圣灵除了做重生的工作，然后透过信心，一个人他也是圣灵也是内住在信徒的心里。所以事实上结果2它是蛮复杂的，它结合了一个人他对神有信心了以后，圣灵继续的内住在基督徒的心里面的这个层面。所以我这边才会说，标题是说圣灵在基督徒的救恩上的一个工作是包含的。第一个是讲到前提嘛，重生了以后，他会带出信心，而一个人有信心了以后，就会证明他是一个属基督的人，而属基督的人就是有圣灵在他里面。这个是讲到说圣灵在基督徒的救恩上的一个工作。那第二个是讲到比较是特别看到相信的这个人的信心在救恩上的一个工作上是怎么样子的。那我们刚刚有提到说，重生所带出来的第一个结果就是他可以开始对神有反应，这是重生的第一个结果。而当我们说一个人能够相信的，他是基于对神的话有反应，他才能够相信。那第三个是提到说，当我们说一个人与基督联合的时候，或者说在基督里面的时候，他才可以带出来一个真正的所谓得救的确据。所以我在第二点的基督徒在救恩上的工作比较从基督徒的一个反应，就是它基本上这3点是对应的。我们刚刚第一个讲到圣灵的工作的那3点，就是彼此1对1的对应。就是特别是针对到说人的这个部分，我们怎么去看说神做第一点是讲到圣灵做的，那第二点是讲到说那人在圣灵做这3个上面会有什么样的反应？所以重生对应着我们会开始对神的话有反应。第二个是讲到说我们的生发信心是因为我们因为对神的话有反应才会有，我们会觉得说，我们愿意相信。那第3个是讲到说，与基督联合的在我们身上的时候，我们会真正有一个得救的确据，因为这个确据是因为我们知道说，我们这些在基督里面的人是怎么样的。就罗马书8章38到39节提到，就是我深信无论是死是生，是天使是掌权的，是有能的，是现在的，是将来的，是高处是低处，是别的受造之物，都不能叫我们与神的爱隔绝。这个爱是在我们主耶稣基督里。所以最后做一个结论，就是当然我们改革中是特别强调说重生先于相信的这个部分嘛，那这个在上礼拜有特别跟大家解释。那我们今天的要理问答是特别要着重在一个点，是在于说上帝的这个有效的恩召，如果我们把刚刚的圣灵的工作跟人的这个部分，人对神的信心，还有我们在基督里这3个合在一起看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说，上帝的这个有效的恩召是不会失败的。那为什么是说可以不会失败？是因为当我们说我们是与基督，我们相信耶稣基督，所以我们与基督联合的时候，除了我们刚刚在看到罗马书8章38到39节讲到，没有任何的人事物可以将我们与神的爱隔绝以外，在约翰福音10章28节有提到同样的一个概念，就是耶稣讲到说，我又赐给他们永生，他们永不灭亡，谁也不能从我手里把他们夺去。就是这是由于这样的一个概念所以当我们说基督徒，我们相信改革，特别是改革中强调我们的救恩是不会失败的，是建基在于说上帝的一个工作上面。除了上帝在客观上耶稣基督的他在十字架上所做的工作，
以至于到圣灵重生一个人，使得人能够透过信心在基督里面的这样的一个联合，都是神在做的。而且当基督徒在基督里面的时候，圣灵又内住在基督徒的里面，所以这整个从头到尾，圣灵都一直保守着基督徒。所以当我们说改革中，特别是改革中强调有效的呼召，或者有效的恩召，或者是说我们的救恩是不会失败的，是因为这整个是圣灵所做的。而耶稣基督在刚刚我们看到这两个经文，罗马书8章38到39节跟10章28节都再一次强调这一个概念，就是这样的一个连结是不会失败的。所以为什么说基督徒可以对自己有一个得救的确据，有一个把握感，是因为我们是因为知道神做了什么，那也知道说我们的信心只不过是一个承受的管道而已。我们不会把我们的信心看得好像，如果万一今天我的信心不够了，那是否我就不得救了？或者是说我们可能会建基在说，如果将来没有信心的话怎么办？可是今天跟上礼拜的调理问答是特别要强调，救恩最重要的，当然信心很重要，因为它是一个承接的管道。但是更重要的是，它背后所要带出的圣灵，从一开始到我们已经成为基督徒之后，它的一个整个工作是怎么样一直持续，以至于说我们的有效的这个呼召是不会失败的。那这个是今天的要点问答。